南无大慈悲观世音菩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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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大慈Sama Sambuddhasa. OK， 今天我们的佛法开示是针对布施波罗蜜，或者布施巴拉蜜，或者是通过布施达到资粮的圆满。今天我们要讨论的是布施和舍的差别。布施我们一般翻译成就是施舍，然后巴利加嘎呢，这个舍呢是舍弃或舍下，这两个字是从马哈恒萨本身故事里边有提到，总共有提到国王有十种法是需要行持的，在这十种法里边，国王需要实践布施和施舍，还有戒德，还有增值。还有温和、无嗔、无害，还有忍辱，或者是不，或者是不残害，或者是不迫害人民，就是国王的实践。那在这十种实践里边呢，就有巴利加嘎施舍作为国王的行持。在译注里面呢，在译注里面也提到施舍或者是布施呢，有主针对性的，是针对十种物质的布施的这种动机或者是私心所，也就是这种布施的私心所。如果说在十种物质里边叫做布施，十种物质以外的就叫做巴利加嘎舍。但是也有一些处处是有不同的说法，但是大体没有不是很大差别。首先我们谈这十种物质是什么呢，可以定义为布施的。首先第一种是食物、饮料，第二种是还有衣服、衣物，这个餐具就是车等等，交通工具、花香、香料，还有 Vilepana 也是一种涂香或者是涂油，一些药膏可以涂在身体上的，还有 Seya 坐卧具、坐卧处、住所，还有灯明或者是灯。那这十种物资呢，就如果说捐助这十种物资，这种私心所，这种动机呢，就叫做布施达那了。如果您布施其他物资的话，就不叫做达那，叫做舍。这是译注里面提到的定义，但是在附注里面也有不同的说法。
如果说在布施过后期待这个轮回中还有继续存在的生命，这个叫做达那布施。如果说希望得到此生的这个利益，比如说得到别人的喜爱，或者是得到荣誉而做布施，这种叫做舍，或者是另外一个世间的定义就是捐助。有时候在有时候菩萨在修持菩萨道的时候，比如说巴尼贾卡这个富翁，他有很多物资，很多财产，而且他父亲父母呢都很喜爱他。那但是呢，这位菩萨他有想到，其实他父母这些财物都不能带到来生，那我需要把这些财物能够带到来生，所以呢，他就想到通过捐助把这些财产通过七天的时间捐助出去，以便这样的功德能够带到来生。即使七天那么捐助，他也没有办法消耗到完他的财富。虽然他没有从事任何工作来赚取生机，但是他却能够选择到富有的家庭投身，所以就不用工作了，所以他的业，也就是他的业能够让他投身到富有的家庭，所以不需要工作谋生。所以这位他做菩萨的时候，七天他不断的做捐助公布施，但是却没有办法把他的财产全部捐完。他就想到这实在要花太多时间了，都没有办法把这些东西捐完出去，所以他就把自己的家门打开，然后公布任何人都可以来我家领取这一些财物。所以我们回来谈七天那时候呢，他那种捐助那种布施呢叫做达那了，叫做布施。那过后打开家门公布说谁要就可以来拿，那时候叫做巴利贾嘎，叫做舍了。另外一种情况，有时候当你需要一种物资，但是你这种需要自己需要一下又把它捐出去，这叫做布施，叫做达那。但是有时候呢，有些物资呢是你本身不需要的，而你就把它捐出去，这种就叫做巴利贾嘎舍了。这个是布施和舍的差别。另外一种定义是，当您给你把东西布施给比较有戒德的人，比较上等的人，就是有戒德的人，这叫做布施达那。但是如果说巴利贾嘎呢，就是您舍给比较下等的人，这叫做巴利贾嘎舍。所以说如此，有些地方布施和这个舍巴利贾嘎是一样的内容，也就是在僧典里边呢，巴利贾嘎和达那布施和舍都是同等的意思。就是有时候有些地方它有差异，布施和舍它的定义有差异，但是有些地方它们都是属于同一意语罢了。那针对巴拉蜜的话，我们只提到达那巴拉蜜，就是布施巴拉蜜，没有这个贾嘎巴拉蜜施舍的巴拉蜜。为什么？因为贾嘎舍是包含在布施在达那里边的。作为菩萨的时候，菩萨呢，他行持了五种玛哈巴利贾嘎大辩舍。那这五种大辩舍就是
很大的施舍是什么呢？在不同的圣典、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定义，针对这五种大舍。但是我们尝试去归类、去了解什么是大五大舍。第一种是肢体的舍，就是身体的四肢，这不容易的，尤其是一般人来说不容易做到这种施舍，比如说不是自己的内脏、肾脏、肝脏等等，这种叫做肢体的施舍，就是身体部分的施舍。第二种是施舍我们的眼睛，那过去我们曾经我们讲的身体的肢体布施和身体的部分肢体，现在我们又提到眼睛的施舍，难道眼睛不是身体的部分吗？也就是之前第一种大舍是其他身体的部分除了眼睛，那第二种是眼睛的施舍。所以巴利斯这样的，当你提了第一种归类过后，那第二种再提的话，就是在第一种的时候就不包括在第二种的归类的时候再提，那我们就可以了解这第二类的就没有包含在第一类里面了。比如说在经典里面我们时常听到佛陀在天魔之间都是很明，都是荣誉最高的。那如果说这么来看的话，我们讲在天魔之间，其实我们都知道天其实也包括魔嘛，因为魔是天在天界里面其中一种众生，其实就不用另外提魔嘛。但是呢，当这么提的时候，在人和魔里魔界里边呢，为什么第二次还要提这个魔这个字呢？我们就要知道在巴利里面的意思，就是当这一句话提到天跟魔的时候，天呢我们要了解只是五尘欲界天，除了这个魔界，因为这个魔界将会在第二层接下来会继续再讲。为什么在圣典里面需要这样提呢？在人魔界呢，因为魔界是对跟佛陀对抗的，是特别要强调，因为它比较特别，所以要提到即使跟佛陀对抗的魔，佛陀还是荣誉比较高的，所以这些就叫做巴利斯萨方式，也就是以有余的方式来前述一个定义，也就是在这种语境里边呢，是有不同的方式来了解一个字的含义，这也是对一般人来说是比较大问题的。比如说当我们算数 六个所缘，比如说颜色所缘、声音所缘、这个气味所缘、味道所缘和触所缘的话，这个巴利叫做色所缘嘛，颜色的就是rupa sada rasa ganda rasa potaba 五种五根门的所缘，还有法所缘就是一门的所缘、六所缘。但是这边的大骂这个法呢，在不同的地方不是讲所缘的时候，在看到法的时候，除了六种所缘，这个大骂这个字呢，却包含了所有的现象。但是之前我们谈六所缘的时候已经谈了嘛，色声香味触所缘。那当我们这样谈，在这种语境底下，法所缘是不包括的。那时候在谈法所缘的时候，色声香味触就不包括了。所以这时候的语境的这个角度呢，这个法
就不包含全面的无所缘。同样的，当我们谈舍处的时候，我们最后一种也叫做法处，然后十八界的时候，我们还有十这个法界。同样的，在四念住里面，四念住我们谈到色法，这个色、受、心、身受心法四种，这个四念住的这个目标。但是在里面呢，它这个法念住啊，法念住里面虽然它名称叫法，但是它是除了身受心里面的内容，就不像其他情况当谈法的时候包括一切现象了。所以这个在不同语境，就不每个字就有不同的定义。所以这边就谈到之前讲了，如果之后再讲，就是之后这个不包括在前面里面。那同样的，在现在我们谈这个布施，当我们谈肢体的布施的时候，我们以为是全身的肢体，但第二次再谈眼睛的时候，就是前面的肢体的布施不包括眼睛了。然后第三种大布施，就是肢体的财物。那该谈针对菩萨布施眼睛的，就是那个时候菩萨呢，为了要捐出自己的眼睛，他的医生就在他眼睛上涂一些药，眼睛就 吐出来了。那时候医生还提醒菩萨说，如果你要停止这个布施，现在可以停止，眼睛会可以再康复。但是菩萨却说，你继续把我眼睛拿去吧。那医生家继续把这特别的药涂在眼睛上，结果整粒眼球就吐出来了。那时候呢，医生就说，你现在就可以停止，如果停止还可以康复的，不要讲。但是菩萨却说，你不要讲太多，就把眼球整个割出来吧。那时候医生就把眼球连接眼球的这个晶片割掉，就把整粒眼球捐出来了。一个是捐出眼球，不是眼球。第三呢，不是他的财产，第四不是他的王国。不是王国对一般人来说的确很难做到。另外第四，这个第三不是财务包括的国土。第四呢，布施自己的妻儿啊，这边讲的妻儿是不是不包括女儿呢？虽然这边讲儿子，布施儿子，其实也包括女儿的，就是儿女了。所以在巴利这个布大，这个儿子呢，布大是儿子，帝都是女儿，但是呢，帝都在巴利里面就把它删掉，只留不大，就是子女。那女的这个字删掉，其实只保留子这个，其实也包括女儿的，所以就只有五种大布施。这五种大舍呢，在维桑德拉故事本身故事里面就有提到，他甚至把自己的妻儿都布施出去。这就是菩萨为了得到一切知识而能够做任何的布施。为什么呢？因为一切知识是很珍贵的，是为了要度化，要救度所有的众生。所以在这个戒蕴，常部戒蕴里面的译注或是其他译注里面都有提到一些内容，是稍微有点差别，针对这五种大舍。五种大舍的内容有些定义，就是把自己的生命也舍出来，这个是它的差别之一。有时候菩萨呢，在修持的过程中，他也把自己生命舍出去。在其中一部本身故事，菩萨呢是一位这个
猴王，是作为一群猴子的领导，这个领导首领。那他呢，作为首领，他在河的一边，在带着他的队伍，他的猴群在那边生活。在河的另外一边呢，却有一棵茂盛的芒果树，芒果也非常的香甜。那时候菩萨的这一群猴子呢，都会在这一棵茂盛的芒果树上取这一些芒果来使用。他们也知道这些芒果非常香甜，那菩萨就公布给他的猴群说，任何已经熟透的芒果呢，你都应该拿来，你都可以食用，而且呢，必须在这个芒果掉入河中之前，你必须使用它。那猴王，作为菩萨猴王这么公布过后，但是有一天呢，有一粒芒果被很多蚂蚁包着，所以芒果呢就没有，就这猴子呢就不知道这粒芒果是不是熟透了。结果这粒芒果熟透过后掉入河中，被河流冲到下游去。到下游的时候，在下游的时候，国王在河中洗澡。当这粒熟透的芒果被国王发现，用网捞起来过后呢，国王的大臣啊，拿到这粒芒果过后，就供养给这个国王。国王吃了过后觉得很香甜，就尝试去找到上游里边，上游哪个地方有这棵芒果树了。那时候这猴群呢都在这芒果树上，国王的这些军队啊都包围这棵芒果树了，猴群呢都在危险之中。那时国王的群众啊看着这些猴子，看他们在做什么。那时候菩萨呢作为猴王，身体也巨大，那他就跳到河的另外一边去，而且跳的时候呢，他也拿着了一根绳子，或者一根蔓藤，跳到另外一棵树，把它绑在那棵树上，然后又跳回去原有的芒果树上，以便能够把这个蔓藤固定起来，以便能够把他的猴群救起来。但是他过程中，他忽略了那两棵树，河边两棵树的距离，因为在河的另外一边，他已经固定了这个蔓藤，但他跑回原有的芒果树的时候，他的距离还差一点，也就是他需要一手抓住芒果树，一手抓住他已经绑好的蔓藤，以便能够连接成一条线。所以这猴王呢，就必须以手和身体作为桥梁，连接两棵树，就是通过蔓藤来连接两棵树了。因为这个蔓藤的这个绳子是比较短了，那时候通过这样的一个桥梁，他的猴群啊就经过爬过这个猴王身体，再到这个蔓藤爬到另外一棵树了。那时候猴群中呢有一位猴子，他其实是提婆达多的前身，他一看到猴王后就感觉到很不开心，因为他们之间的怨恨呢已经是很多事了。从这边我们也知道，当我们一开始
当我们一看到某一个人，即使是陌生人，我们都感到不开心，都是可能在过去生都是有恩怨的。这也是在因果法则底下，在发趣法底下，这边这个因缘叫这种缘叫做轻易止缘。当我也就是有些东西我们没有看过，但是一看到过，我们就会生起欢喜或是讨厌。为什么呢？这都是因为过去的因缘，过去的缘影响了我们的心，但是我这种影响我们已经忘记了。所以这种影响其实叫做轻易止缘。所以那时候提婆达多呢，作为猴子，他一看到猴王就很讨厌这位作为菩萨的 猴王。那提婆达多这猴子呢，就跑到更高的树枝，然后跳到菩萨的身上，作为猴王的菩萨的身上，因此猴王就受伤了，心脏就受损。因为猴王把这蔓藤这条桥梁接下来已经有500只猴子爬过了，现在又多一只提婆达多这只猴子从高处跳下来到他的身体，因此他受伤，结果所有的猴子都得救，只是这位猴王没有办法自救了。那时候国王看到都觉得很惊讶，即使人作为人类都没有这么自我牺牲，更何况这位这只猴子呢？因此国王就把这只猴王揪起来，好好招呼他，照顾他。国王后就问这只猴王，为什么你这么做呢？即使人类也做不到如此。猴王说，作为领导首领，我需要这么做，他们猴群的这些民众呢，都看着我，尊敬我，以希望我能够救助他们。所以呢，这是我的这个责任，也是我能够回报他们的这个回报他们的机会。所以猴王因此舍下的舍不是的生命，为了他的这个猴群啊。所以从这个例子呢，我们知道作为领导呢，也许在舒适的时候，顺境的时候作为领导可能很舒适，但是在逆境的时候作为领导就需要勇敢了。所以也因为这样，有些人就不愿意做首领了，因为做首领不容易啊，尤其是那些知道领导意义的人都不容易。所以这是布施生命啊。其实布施生命菩萨不只是一次，而是很多次。所以这是译注里面提到的五大使的其中不同的定义。现在这个讲是布施自己的生命，然后呢另外一处的定义五大舍，还有一个内容就是布施生命啊。所以这就是菩萨的五种大舍。那下来我们再谈什么是达那，就是布施。如果我们翻译达那，布施供养或是捐助的话，其实这样的翻译还是不够的。根据巴利的教导，我们需要知道达那它这个字，它的真正的现象，它的现象性质是什么。不只是达那这个字，其实很多的这些法则我们都要有很准确的定义。比如说柠檬一般人都知道，但是科学家的角度呢就不一样了，它还包括维他命 C 等等。那虽然我们讲这个是番茄等等，但是呢这个番茄等等里面具备什么成分、什么性质、什么现象，这些我们都要去认识才能够认识这个东西。同样的道理，当我们讲达那这个翻译成布施后，它究竟里面的成分、它的元素是什么，
那当我们谈到它的元素，我们一定要谈到是具备什么心所，或者是设法，或者是它跟涅槃，也就是这四种究竟法有什么关系，也就是四种真实法，也就是什么呢？心所、设法和涅槃。所以必须在这四种真实法里面，其中一种就作为定义一个知，找出它的元素是什么。这是学习真实法的方式啦。有时候我们只讲布施或者是捐助，那捐助你是用亲手捐助呢，是否恭敬的捐助或者是布施呢？如果只是丢，算不算是布施呢？等等的这些问题都出现。所以只是讲布施达那罢了。那如果说，如果这个人不开心，但是亲手做布施，这个算不算布施达那呢？那就会遇到这些问题。那如果遇到这些问题的话，我们最好回到布施所具备的元素是什么，这些也是学习的方式啊，也就是需要找到真正的含义来谈这个法，这个布施的法。所以当我们谈到达那的时候，我们要考虑两个因素，一个是接的那我们的心，我们的四心所，或者是我们的动机，由于这个私心所这种动机，我们尝试要给或者是要布施，由于这种敦促心所的敦促，我们想要付出，那这种动机这种叫做私心所给的呢，由于这种私这种动机，我们做出布施，这个是其中一个考虑的因素。第二个因素就是布施物。布施物呢是可以是物质，就是设法了。所以当谈到布施的时候，要两个含义要掌握，一个是动机，就是私心所，一个是布施物。既然是这样，我们就需要去找出达那真正的定义。达那布施呢，它是通过什么一个人才可以做布施，也就是通过一个东西，通过什么东西这个人能够做布施，这个在这个角度，这个叫做这个自信说了，就是这种叫做在巴利这种具格，就是通过一种管道，一个人通过这种管道过后，他做布施，那这个所谓管道就是他的动机了。如果没有这个私心所，没有这个动机，他不会做布施，但是因为有了这个私心所这个动机，他才做布施，所以这个是属于工具的教导，就是通过这样的心私心所他做布施，所以这种过程叫做布施。那针对物质或者是布施物的话，它也有另外一个定义来成就达那，也就是一些可以被布施的东西，一些可以被布施者所布施的东西，这个东西也叫做达那。所以它是作为这个，也是作为这个布施的布施。所以达那它的定义，一个是它的心态，就是它的管道，这种动机的管道。第二呢，这个布施物就是叫达那，就是简单说就是布施的心和布施的物，就叫做达，这两个因素就叫做达那布施。所以根据两种不同的定义来谈达那布施，就是通过什么心态布施，或是我们布施物，这两者我们都叫做达那。
所以现在我们知道达那是包是他的心，布施的心所是心所和布施物。那针对布施物呢，我们可以从戒律的角度来谈。针对佛陀的教导呢，有三章嘛，经、论、律。Vinaya 律呢是规矩，经呢是一般的情况用途契机的。那阿毗达摩呢的教法是比较技术性的，经教和论教都是同样的内容，只是不同的角度诠释。比如说经教可能讲柠檬，但是维他命在这个阿毗达摩里面讲可能强调它的元素，比如说维他命 C。所以对一般人讲我们就应该说柠檬，但是对特别的人，比如说观禅修者，他们就需要以维他命 C 这种元素的语言跟他们沟通。所以这个是论教法，也叫做究经法的教法。这个经教法呢是属于世间的教法，而那个律章呢是属于规矩教法或者是指示教法、交接教法。所以根据律章呢的定义，那个所谓布施物呢就是四种，就是意识住要了，也叫做四字句。作为比丘呢他所有的四字句就是所谓的布施物。比故呢只用这四种字句，其他的都包含在里边呢，其他的物质都包含在里边。那律章讲的布施物达那就是四种，那经教呢就讲十种了，比如说我们食物、饮料、衣物、住所等等。经教法通常提到十类的布施物，这是普遍上说的，其实其他的物质都包含在这十类的归类里边。那在论教法呢，它的角度定义是，所谓布施物就是所看、所听、所嗅、所尝、所触乃至所想的目标，这是布施物。在论教法的定义，比如说眼睛可看的叫做视觉可看的目标，比如说颜色和形状；耳朵可听的所缘是声音，然后气味；舌头呢的所缘就是味道；身体的所缘就是触感了。那我们心所想的叫做法所缘，就是现象的所缘。当我们的眼睛，其实我们眼睛只能够看到颜色和形状。那如果说我们看到这个是物质，这个是住所，其实这个是我们的想法，这个是属于我们已经现象化、概念化的所缘，是心的所缘。但是眼睛直接接触的目标其实只是颜色和形状罢了，没有超过这个领域。耳朵呢能够接触到的目标也只是声音，没有所谓的好听悦耳的声音、不好听的声音，没有这样的差别。在阿毗达摩的角度，论教法呢，它可以通过这六所缘来包含一切的东西，不输究竟是颜色所缘、声音所缘、气味所缘、味道所缘和触所缘和法所缘罢了。所以这是在论教法所谈的达那的这个布施物，根据律章的教法有四种物质，经教法十种，阿毗达摩是六种了。所以在阿毗达摩论教法角度呢，布施物通过六所缘就可以包含一切的布施物。那另外就是通过四个角度来了解达那布施。
比如说让我们要了解一个心理状态心所的话，我们要从四个层面去了解它。比如说这个手，从前面后面左边右边去了解这个手掌，同样的方法也是要了解一个法，我们也需要这么做，以便能够更清晰的了解它。第一种层面是通过它的特相，第二通过它的作用，第三通过它的先期，第四通过它的足处或是静音。这是在论教法通常用的方式去了解一个心所，因为一种心理状态心所是很细微的，所以通过这四层面去了解。那达那是什么？首先我们要知道第一个层面，它的特相，布施的特相是什么？它是一种舍，是它的特相。它的功能是什么呢？布施它的功能是可以打破执，对布施物的执取，这就是 Rasa 它的作用。那在作用这个层面呢，我们另外角度就是它成就的，它能够成就什么？布施它能够成就没有过失，那第一个作用，因为它能够打破对布施物的执取，所以它就可以成就没有过失了，也就是你不需要执取任何东西，这是就是属于清净的没有过失的，所以它这个布施就有这个功能，能够成就无过失。那布施它的先起是什么呢？先起就是当你回醒醒察自己的时候，究竟它能够让自己体验到什么，它的体验到的心智是什么，它会在你心中呈现出来，这种呈现就是先起了。所以当我们醒思布施的时候，我们能够体验到它显现出就是一种无舍的状态，无舍的经验，不是无执着的经验，就是舍的经验。另外一种先起是它能够给我们体验到的结果，它可以给我们体验的结果就是它会让我们生命充满着这个，让我们的生命很富裕，因为布施的缘故，来生我们都因为它的果报而感到这种富裕的果。有时候我们看到因而知道果，这就是因在禅修者之间可以看到的因果关系啦，可以感知到的因果关系。有时候在禅修过程中，当我们看到，比如说我们看到一些人在受苦，其实我们从中我们就可以感知到他的因是什么。同样的，当我们看到一些比较明显的动作的时候，这些人在造作的时候，很容易我们就感知到它的果了。也因此，这种先起，也就是知道它先起的开始呈现给我们体知道的是呢，可以给我们体验到这种富裕，将会得到富裕的果了。下来就是精英，它的主处什么？主处就是有布施物，就是有这种物资可以做布施，没有物资，没有财物，就不能做布施了。那大家可以如法的谋求自己布施物而做布施。另外我们可以用阿法的方式来分类布施了，就是第一种是财施和法施。阿弥沙就是财富，阿弥沙中文翻译财富，但是巴利是阿弥沙，阿弥沙是某一些可以执取的东西。达玛就是法了，这边的法是佛陀的教导了，所以财施叫做阿弥沙达玛，是其中一类布施。另外就是法施，这个是以二法的分类方式来分类布施，比如说听法说法都是属于法师。在法句经的译注里边呢，听法也是法师，因为没有人听法就没有人会教法嘛，所以呢听法和说法和维持佛法的宣扬，比如说因佛书等等，这些都是属于法师。那法句经有一
有一个鸡松，诸不失中，法师为最甚。也就是法师是最殊胜的布施，为什么呢？因为没有法师的话，就不会有任何的布施。就是因为有法师的缘故，我们就明白有这种知识，有这种智慧，知道布施会带来果报，所以就会做布施了。有时候当我们没有机会 宣扬这个法的话，比如说有些国家没有法，人们呢就不会有很强烈的布施的意愿，这也是问题呢。因为这样就不会有散修者，没有修行人，因此接下来就不会有其他更多的知识或是智慧了。所以为什么我们需要，为什么我们会做布施，我们想要做布施呢？因为有法的缘故，所以我们才会做布施。所以呢，如果说法师不存在的话，就没有人明白要做布施了。另外一个角度，虽然一些人很有知很聪明，即使他没有听闻，即使一些人很聪明很有智慧，但是因为没有法，他们也不能体证。就像我们的舍利布大尊者啊，他即使能够听很短的这个机诵，他也可以体证。所以呢，只有两类人不需要听法还可以提，就都可以提证的，一个是佛陀，一个是必知佛啦。他只需要思索成灰，他就可以得到修所成灰了。但是其他人除了这佛陀和必知佛，他必须要有闻所成灰才可以达到。所以呢，即使舍利弗尊者，即使他知道有无始的境界，但是呢，他还是达不到这个境界。他必须听闻很简短的开示，是关系到四圣谛的，他才可以通过这样短简短的开示，再加上他原有的智慧差，他可以提证。同样的，修观的禅修者也是，当他修习观禅的时候，修习观禅真宗投身啊，投身到天界，投到天界他也不会自己修观禅，他也需要听闻短暂的这个开示才可以修习。就像萨曼纳迪瓦，沙门天子，也就是前身是比丘，投身到天伦的，他也需要听闻法才可以修习。那同样的，如果说无色界的众生呢，如果凡夫投身到无色界天，没有耳朵没有眼睛，他就没有办法听闻佛法，也因此不能体证道果。但是如果说投身是无色界天是圣者的话，他即使投身到无色界天，他还可以体证更高的果位。所以如果没有机会听闻佛法，即使因为这样的缘故，法师呢是比其他布施更殊胜的。法师为一切施最胜，一切施法师为最胜。对不起，所以听了这样的开示过后，这个天神之王第四天王呢就鼓励佛陀说，也就是请求佛陀说，告诉佛陀的弟子们，以便弟子们能够分享法师的功德给这个天界之王了。因此佛陀呢都鼓励比库们在开示过后呢分享功德给天界之王第四天王了。所以这是法师的内容。老师所记得的是，
像菩萨或者是菩萨的这个身体的佛陀的三十二相啊，就像佛陀三十二相里面呢就有嘛，比如说他的法毛是一个毛孔一根毛，还有他的毛是顺时钟，还有他体毛是直体的，还有他的额头是额头有丰满的肌肉，所以这样的三十二相啊，在缅甸的佛像里面呢，曼德勒的佛像里面的佛像的容貌啊，都看到佛陀的脸都很圆满嘛。其实这是三十二相的其中之一，就是额头肌肉圆满。那具备这些相这种相的人呢，在大众中啊都是很凸显的嘛，他的容貌本身就展示的很凸显很特别，就像一个人他已经戴上了皇冠一般。所以菩萨呢，他有这三十二相的其中一项，因为他在众中大众之中本身就是很凸显的。为什么有这种业呢？业报呢？因为过去他曾经开始施了法，或是分享了好能够利益人的这些教法，这也叫做法师了。所以通过这种业呢，是让他的容貌师可以让大众都看到的，结果呢，他的果报呢，他的容貌很出显，而且他因此也很出名。所以大家都知道，有一些人在大众中非常出显，一眼下去大家都能够记得，的确有这样的人。但是有一些人不是这样，即使有些人我们时常见到他，也不记得他的容貌。其实这也是一种法师的果报呢，只是法师就是能够讲出一些让别人受益的话。那问题另外一个问题有提到关于布施塔或者是佛像，这种布施是布施吗？是达那吗？有些人说布施塔和佛像这只是佛随念，不叫做达那，不叫做布施。但是有些人却说它是一种恭敬 Abhidhyana， 就是十种三法的三行的这其中一种恭敬，比如说布施、持戒、禅修，十种福业啊，布施、持戒、禅修、恭敬阿巴加那，还有服务听法说法分享功德随喜其他人的功德，还有保持正见，所以十种福业，其中这十种福业里面有通常是在经教里面有教到有提到，那十种福业里面呢，我们怎么去看待布施佛像？这是什么呢？有一些就把它归类为尊敬这种福业，恭敬福业。那有些人却说，就是供养一些物资来让人天升起恭敬。通过礼敬，通过这个佛像，人们可以礼敬，可以用这个佛像来作为礼敬的对象，所以这也是布施了。尤其是明棍讲的有这么提到，那还有就是一种。那塔呢又分三类，一种是法的塔，比如说经书等等，所以收藏经书呢
也是类似收藏法，就是叫做法的法啦，因为塔本身是收藏佛陀的东西，那塔是收藏佛陀的东西，包括佛陀的功德等等，所以那不是书本也是类似布施塔，这些都是达那。另外就是针对布施，那比如说我们布施过后，比如说布施这个住所给比丘过后，我们做滴水回向，在教法里面呢，的确有这样的传承。比如说维桑德拉国王在这个本身故事里面，他布施过后呢，他就滴水，他把水啊在罐子里面水倒到这个收施者的手上，这样的传承在缅甸也有这么做，但是呢，水是倒在一个瓶子、一个杯子里边。这就像让这个布施成就了，就是我以滴水过后，也就是我真的做布施了。这个东西我已经布施出去，不属于我了，是属于收施者的物的东西的拥有物了，不再跟布施者有任何关系。所以通过布施，通过滴水，就是正式把这个布施物布施出去。这种滴水仪式类似把布施物正式成就布施和让大家随喜了。在缅甸也有这样的传承，比如说，有时候是在这个寺院做布施，却在另外一个寺院做滴水仪式回向功德。那如果这样的情况，在一个寺院布施，在另外一个寺院做滴水，应该怎么去看待这样的行持呢？有些人说，在布施的地方才是关键，哪里滴水不重要。但是有一些地点呢，有些地方却提到滴水仪式是很重要的。如果你布施这个地方，这个滴水仪式又在另外一个地方的话，那您滴水的地方必须能够接收到布施的地方的部分，也就是你布施的地方必须分享你布施物给滴水的地方。有一些这么的讲法。那最终怎么决定呢？他决定是滴水仪式就是一个节点，就是滴水完了才算是完成了布施。这个是一些地方的定义，有一些地方它的定义为不需要强调滴水，已经布施了就算布施，不需要经过滴水这个节点的。所以就看哪一个地方遵守什么规矩啦。那究竟这个东西是否布施出去了，需不需要？那如果有争议，是一个东西是不是完成布施了？如果有出现这样的争议，我们也可以采用滴水仪式这个作为节点来定义是否完成布施了。这个是其中一种做法了。另外一种叫做乌加达那，就是一个是供养，作为供养的布施，一种是作为协助的布施。供养的布施是针对比较上等的受施者，那如果说帮助，提出帮助的这种布施呢，是属于给下等的受施者。但是在圣典里面一些地方就是说这是一样的。另外一种二法分一，就是内财施和外财施的差别。内财施就是身体的部分的布施，外财施是属于外物的布施。在维桑德拉本身故事里面就有这样的典故。维桑德拉本身是国王，他也是过去的菩萨。菩萨呢，他有香宝，大香，很特别的大香，大力叫香宝，也就是这只大象去到哪里
将会降雨。那时候有一个国家旱灾没有下雨。为什么会旱灾呢？为什么没有雨呢？人民就这么思考。那人民就要检查那个国家的国王是否有如法的实践，那人民有没有实践法来检查为什么有旱灾。其实旱灾跟人心有关联的。如果领导者国王不行此法，大臣们也不如法，那这个跟大臣有关联的这些商人也不会行此法。如果商人们也不行此法的话，城中的人民也不行此法了。如此下来，整个国家从国王以下都没有法了。那国王以上的这个国师啊，如果他也不行此法的话，国王也不行此法，国王不行此法，大臣也不如法，大臣不行此法，商人不行此法，商人也不行此法，人民大众都不行此法。即使在边界的人民也不行此法，如此下来，整个环境都改变了，天气也改变了。那时候下雨的时间就不安稳，由于大风或是弱风的缘故，雨神啊、树神啊等等都不开心。食物也不好，人民也很多病，寿命也短了。人与人之间呢，有很多邪恶的行为，比如说同性恋啊等等的现象出现，就像畜生一般的生活，没有伦理关系，没有这个舅舅亲戚关系，而且互相嗔心很重。当人们的心到这样的现象，就会没有雨出现了，就会旱季了。所以要检查为什么旱季的话，就先检查这个领导咯，先看国王。所以人民就看咯，国王有没有问题？如果国王没有问题，大臣有没有问题？如果国王大臣没有问题，人民都不会有问题。那人民通过这样检查过后，发现没有问题，就想到去请维桑德拉国王的这只大象过来，以便能够降雨。大家会有这个信念，因为维桑德拉国王曾经提出要求，任何人想要什么东西请来找我吧。所以这个国家的人民，他的大臣跟他的婆罗门呢，就来到维桑德拉国王这边请求这只象宝了。那时候维桑德拉国王就想到，我以为你想要讨我的这个身体的内脏，我的内财，但是你却只是请求大象罢了。但是如果要把这个大象捐出去，对于人民来说，将会人民他的人民会抗议了，他的人民会把他的王位也取回。但是呢，维桑德拉他的心态是，他甚至想连自己的内脏、我的生命都不施出去，但是你只是请求一些外在的东西罢了，实在太少了。所以这种心态做布施其实是内财施了，但是他却只能够做到外财施，也就是这是香宝。所以这个是维桑德拉王他的心不一样。
所以当我们看佛陀的典故的时候，即使香宝啊，如果一般人的想法就是这个香宝很宝贵，不会给，但是呢，丽珊德拉的心态却不一样。你只是问，你只是讨这么少的东西，我甚至连我的生命都想布施，所以心态就不一样了。所以通过这样的了解的话，我们就会更勇于做布施了。所以通过阅读本身故事是其实是很好的，比如说处理去森林里面去修行非常冒险的这些典故，让我们阅读这些典故的时候其实是很让人愉悦的。比如说独处是不叫做孤单，是叫做什么呢？乐住。通过这样的学习，这样的听闻，也就是听闻这些圣贤者的法的话，我们学习过，我们的态度就会改变，我们的心也跟着改变，会跟一般人凡会有很大的不一样。所以针对布施的果报，老师这边没有提很多，但是针对布施呢，可以分为内财施和外财施两种方法。因为时间的缘故，我们今天就讨论到这一边。我们看之前提出的问题，上一堂课提出的问题是，在布施是否可以用不三信来做布施，而如果以不三信布施的话，他会得到什么业报呢？这个是他的问题。老师回答说，当我们做布施这种舍这种给的动作，其实是没有不三心的，要能够达到做出去舍出去，这个必然是三心的，但是却可能在布施之前后围绕着不三心。这种不三心呢，可能是在布施心之前和后升起，因为我们的心很快在转变的嘛，在布施的时候通常是三的，如果说不三的话，我们甚至都不能说是布施啊。所以布施呢肯定是三的，但是之前和之后可能围绕着这些不三心啊。由于三和不三的交错而做布施，它的果报呢可能就会有差异了。比如说作为菩萨王的时候，为什么他做菩萨王，他样貌却很丑怪，但是他很有能力，很有好的素质，但是为什么容貌很丑陋呢？因为在过去他曾经做过布施，但是布施的时候带着嗔心，所以也就是布施三心围绕着嗔的不三心，因此投身的果报师，他却成为国王，在很富裕的国家做国王，有很多这种能力，但是容貌却很丑陋。所以布施三业围绕着不三心的话，他的果报就有这种差别了。刚才吉亚多举例中那位发愿先享受世间福报后再证悟涅槃，这样发愿也算是波罗蜜吗？补充问题，是不是只要最终导向了涅槃，就算是波罗蜜了，其他的条件并不重要。因为最终你是想要提着涅槃的，至少最终还是有一点好的结果嘛，这也是好善的愿啊，但是不是很圆满。可能可以叫做巴拉蜜啦，
啊，与其说给他什么名称，是不是巴拉蜜，最终是我们还是要看最终得到的结果是什么。如果最终结果还是涅槃是好的，但是却要花很长时间哦，所以也不能够完全说是巴拉蜜了。顶礼尊者，请问尊者，弟子在教母亲做供养时，因为母亲远在外地，不会用微信，一个人在每天早上供养时做一对象 是佛陀的僧团，请将供养的钱放在一起，积累一定时间后，弟子再帮母亲做供养给僧团，或每天弟子帮母亲供养僧，也让母亲只发愿，都是希望早日解脱。这两种方式的供养，哪种功德更大？这个是看个人的情况了。有一些人是比较有空，有些人是没空嘛。但是有一种说法，就是如果你需要花更大的努力做布施的话，他的功德就更大，他的果报就更大，只要你做得开心。但是却有些说法，有些人说，有些人却说，需要以最少的努力达到最大的果报，就是事半功倍了。比如说做建设啊，通过做建筑来布施的，有些人做法就是要事半功倍的。但是有些说法呢，通过花更大的努力施倍，然后呢，果报才更大，供的才更大，有这样的讲法。不善的行动里面，杀蚊子和杀大象都有它的差别嘛，因为杀大象需要花更大的努力，所以它的不善就更大了，所以杀大象它的这个什么带来的危险更大。另外一个问题是，当我们有钱来做布施，那他是不是分很多次做布施，每一次小部分布施呢？是不是这样会更好？这样的话能够让我们能够更容易忆起自己过去做的善业呢？这个对吗？老师回答说，如果每一次做大分量的供养会更好，就像菩萨。但是呢，如果说通过这样，只要一种行持，你能够一时的更久的、更好的，它的果报就更好。李静喜阿斗，请问当一位比库了解到其他的比库有生活之具的缺乏，于是这位比库向居士提出帮助，这是否如法呢？居士做的供养是不是有功德呢？萨度。通常比库呢，不能直接问没有发过邀请的居士这种生活之居的啊，所以比库呢不能去问其他，如果需要比库可以站在一个居士家，不用跑，不用问，不需要，不可以花太多时间，或者是不能太短，不太久不太短的
是，就是要去看屋子里面的施主是不是想要做供养的。如果他不想供养，就是可以离去去别的地方了。但是如果这个人他问起你需要什么呢，那时候比库就可以讲说啊，我需要这个需要那个等等。所以通常比库呢不可以直接问没有邀请比库的人一些生活之趣的。但是如果比库生病了，身体健康遇到问题，比如说要求药之类的，就可以问了，可以好了。那如果生病，药物、饮食都可以直接问的。布施不选择受施者，这样做好不好？对呀，的确可以这么做的。接下来，其实我们会讨论，开示里面会讨论的，在受施者里边呢，即使不是给动物都可以的。如果大家了解佛陀的教导，比如说对佛像做布施，但是做以佛法的佛陀的功德、法的功德以这样的方式做布施也是可以的。假如果一个人说以他家人的名义或者是他往生的亲戚供养僧团，那他将会对布施者来说有什么好处，对于他的家人或者是往生的亲戚将会得到什么好处。老师回答说，布施者呢，对布施者来说，任何你做的布施都会得到功德的。那针对往生者呢，有五种这个去处，就是投生的地方是得不到他的布施的功德的。比如说在出生阶、地狱阶、人天、天包括梵天呢，针对这些众生呢，这些亲属呢，即使你做布施，他们也达不到、得不到你的利益的、你的功德的，因为他们通常得不到，或者是他们不需要。比如说在地狱出生，这个恶鬼啊，他们本身在受苦了，他们或者是在天阶，他们不需要。但是呢，在恶鬼界的众生呢，在某一类恶鬼众生，他们是在期待着亲属们所做的布施的。只要他们随喜自己在人界的这些亲属都布施够，他们恶鬼界的生命马上就会有改善。所以针对这类的众生，我们还是需要做布施回向给这些往生的眷属啦，以他们名义做布施。那如果是投身到人天这些亲属呢，那就像人与人之间嘛，如果他们很住得很远，我们也不知道他们是谁，做不到，不知道他们做什么。但是天神呢，有些天神是在我们四周围生活的，他也知道我们在做什么。如果说我们布施够，以他名义做布施的话，他们会很开心，他们会保护我们的。但是人与人之间，如果说我们知道某一个人是为我们以我们的名义做布施的话，我们可以随喜啦，但是他果报不是马上成就的，我们需要等，可能要等未来往生够，或者是果报成熟才会出现。几时成熟我们不知道，但是却有他的果报的。比如说有一位女天神，
他随喜 Visakha 女士的这个家这个寺院的布施主，由于这个女天神的布施随喜布施呢，他就投身到天界了。所以针对随喜或者是针对回向这个布施的功德呢，纯粹是针对某一类的这个鬼界众生。那其他众生呢，如果他们懂，他们直接可以鬼界的众生这一类鬼界的众生可以直接得到利益，而其他众生呢，只要他们随喜才可以得到利益。那其他的眷属呢，就不一定啊，就看他们投身到哪里。但是作为布施者本身，当下他都有功德了。这个问题是小的，当一个人体验到不善业的成熟，他是不是会影响他的身心转向不善不负能量，然后甚至会给他勾起更多的这些不善业继续在成熟？比如说当身体刚开始从病中康复过后，但却继续诊断出不同的这些病症，而且同时也遭遇到很多不快乐的事情，和生命中很多问题都同时出现啊！如果是这样，应该怎么改善这样的逆境？也就是比如说，是不是可以通过布施僧团啊、禅修这种，会不会这种行为会不会有帮助改善这种逆境呢？老师说，可以这么说，而且要看究竟是什么不善业。其实最关键还是看我们做过的是什么业，不善业。有时候一些不善业我们持续的做，有时候不善业跟善业加在一起，尤其是在过去的时候，以这样的业，也许所体验到的果报不一样呢。有时候呢，这些不善业呈现是偶尔出现一两个，有时候是很多一轮番的不善业会成熟，就看过去我们曾经造过是什么样的不善业了。另外要改善这种状态呢，当然可以做这些善业，但是佛陀通常教导说要念诵这个护卫经，有一些是念诵的，一些是能够提供我们帮助的。如果我们学习这种护卫经，在护卫经里边呢，有些是念诵佛法僧的功德，然后有一些护卫经，比如说菩萨他们用的方法，有些时候菩萨用的方式就是以真实语的方式宣告真实。有时候呢，菩萨用的方法面对逆境就是用慈心，用慈爱，通过这样的方式都可以用来解决这些处理这些逆境。比如说护卫经、真实宣言、慈心，这种方法，这些是其中的方法了。刚才作为佛教徒呢，我们需要学习几部护卫经啊，即使不能，也至少学会一个偈颂，在日常生活中呢，也许不会遇到很严重的过失。让我们能够每一时学习一个偈颂或者是一部护卫经，平时都不会遇到什么大困难。So， 丁里西亚朵，请问是否在布施前、布施时、布施后都发愿成为证悟涅槃的助缘，才是圆满殊胜的布施？不是。洒脱，那这样是很好，也就是时常都发愿涅槃，这个是比较好的。在巴黎我们都讲
就是把心击到击松到去涅槃了。另外一个问题是，比库是否可以拥有银行账户呢？也就是过后需要的时候，就可以叫经人去帮他买了。老师回答说，戒律，所以我们先要了解戒律，针对银行户账户，银行户口啊，老师本身也不明白是怎么操作的。比库是不能持钱，不能储存钱，不可以管理钱，也不可以用钱命令关于钱的这些处理方式，也不能碰触钱。也不能买卖。比库有这样的这些戒律呢，比如说如果您有这个银行户口，银行户口是做什么呢？就是那比库戒律是要防护比库不去买卖这些不适合的东西。所以老师就会问了，如果你有银行户口的话，你是否可以买你所需要的任何你所需要的东西呢？如果你能够通过银行户口可以随你所愿买到你要的东西，这就不好了。因为只要你一有这个欲望想要得到一些东西，也就可以买到的话，这样就不是很好，因为这样就不能控制自己的心了，这个就是大问题了。如果不能直接买，不能买东西，但是却只是储存钱，这就不一定，但是它还是属于储存钱呢。所以通常一般上我们都决定说这是持有这些东西是不恰当的。下个乌德兰雅利这位出家人通过这个净人做布施，但是净人呢却没有跟这个出家人提出邀请，所以这样的资居出家人可以接收吗？这个是他问题。如果说这个信众把资居交给净人，但是他却说如果说这个信众跟出家人讲了，如果你需要什么可以跟这个净人讲，那比库需要他就可以跟净人直接讲了。如果施主没有提出邀请，净人也没有提出邀请的话，这样的情况比库就不能做什么，即使做了这个信众做了布施。感谢小多的今天的教导，请小多带领大家发愿及回向功德，分享功德。Okay. Repeat after me. Idam me bonyam. Idam me bonyam. Nibbanasa. Nibbanasa. Pachayo. Pachayo. Hodu. Hodu. Mama bonyam bagam. Mama bonyam bagam. Saba sadanam.Sabba sadana. Pajemi. Pajemi. Desabe. Desabe. Mesamam. Mesamam. Punyabhagam. Punyabhagam. Lavandu. Lavandu. Sadu.Sadhu, sadhu, sadhu.